请挑战魔王的初恋。哎呀，太帅了！就是来都来了的这种心态，就不如不频繁，然后也跟他们平常亲近一下，是吧？看一看，是的。欢迎姚板。我觉得要是这场挑战说成功，因为这节目只有4种魔王，要是有40种魔王，我就挑战40个魔王。我小白挑战。